介绍过了闪光灯，然后呢咱们又讲了一下关于引闪器的一些引闪方式以及它们一些不同的区别。当然这只是对于引闪器的一个历史的了解，而现在这个时代我们当前所使用到的引闪器基本上都是和它同品牌原厂内置的这个接收器的灯直接使用的了，很少有人再会在灯上去加装接收器这种使用方式。那么我们上一集也是对这些传统引闪器的一个使用做了一个了解，那么这一集我们真正进入到我们外拍的时候，我们进行离机引闪时候需要的一些基础设备的安装和使用介绍。那么今天我们要讲什么呢？灯架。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三个灯架啊。因为一直都有朋友在问啊，老大到底你可以给我推荐一个轻便的灯架，或者是一个稳定可靠的灯架，或者是一个长久耐用的灯架。那么今天一次性我把三个灯架介绍给大家。第一，我给大家介绍一个目前来说最轻便的灯架，也是说在中间这一款这是日清做的一个全碳的一个灯架，它的重量大概是我们这种传统铝合金灯架的一半差不多吧，我手感是上差不多应该是一半的重量，跟 C 架比那就不用说了，这个东西就不是来比重量的，这是我们最后给大家做一个演示。好，我们先说这个非常轻便的灯架。第一既然要轻啊，它是这种反折腿，收起来的话也不会太大。OK， 这是收起之后的大小，这是它收起之后的大小啊。大家非常熟悉的是另外一款灯架，就是我们之前说的这个糖皮架啊。其实它就是国产的某厂的一个260灯架做的一个改装，然后我们觉得它质量不错，就允许它加了一个咱们 TPV 的 logo， 并且这个灯架也只有咱们的菊花店有售啊。关于菊花店不知道是哪儿的话，大家可以到群里啊去了解一下。我们来比较一下这两款灯架的大小，这是我们的糖皮架。这个是我说最近在推荐日清这款全碳的灯架啊，这是它们大小的对比。我把后边对齐，然后重量上的话，它应该是它的一半差不多吧，到一半要多一点，一半多一点，但是明显可以感觉到它很轻。剩下的呢，就是我们非常高大上的，所有专业摄影师、专业摄影棚都非常喜欢用的这种 C 型灯架，它的特点只有一个，稳。当然第二特点那就是重了啊。那么通过这种横杆呢，我们可以对一些不是特别重的设备进行横向打光以及可以用这种横臂来挑着一些比如说我们的硫酸纸啊、背景纸啊，或者说一些遮光棋板啊，都可以通过它来调节，非常方便。当然对于我们这次的这个 OneLight Workshop 0.1 主要项目是针对单兵作战单灯摄影这块来说的话，这个灯架其实不太合适，因为毕竟一个人是玩不转这套东西的，所以我们把它请出去了。 OK， 回来说我们的常规的灯架一个是我们的糖皮架，还有一个是我们这个日清这个全碳灯架。首先跟大家说一下灯架的腿儿，灯架腿打开的角度一般是这样，不要超过它的水平面。我们可以看到灯架腿下方有三个支撑，就是不要超过它的水平面，不要变成这样就是最大开合角度是它变成水平或者稍稍向上一点，这样是最稳的一个状态。比如说在这里我们锁紧是一个最稳的状态，比水平稍微向下沉一点，这是我们所有灯架重心最稳的一个状态。然后我们再把上一节灯架这个每一节的用法，我个人建议是先用最下边的节，也就是说先用粗的最后用细的，也就是说我把最粗这节打开，然后我再用的时候会用这节，就是我尽量不先抻上面最细的那一节因为这样的话灯架整体的稳定性会更好。好，别升太高，因为又给大家演示这个连接附件我们把它再稍微降一点。并且每一节灯架我个人建议就是你抻满不要抻到头，就是你把它拉到头之后稍微往回放一点，大概放个3到5公分的一个量，让它往回收一点，这样的话会更稳定。另外就是刚才我们看的这个日清那个小碳的灯架也是把它打开。这个架子呢，个人建议就是因为它是一种反折腿嘛，所以直接让它这个反折腿面变成平的就可以了，直接三条腿平拍在地上，然后我们把这锁紧，这样用就可以了。也是先把最下边这节粗的拉出来，然后往回收一点，把这个锁定。哎，我拧反了，好，锁紧，然后我们再把上面这节同样拉出来一点，然后往回抽，往回收。
有了灯架，有了闪光灯，有了引闪器，那我们缺什么呢？缺一个把闪光灯装在灯架上的一个连接装置。那么这里给大家介绍三种啊。第一种，某些灯啊，例如说我手里这款日清的 MG10， 前段时间给大家做开箱的怪灯，它会自带这种小的连接附件，类似一个小的云台啊。我们可以通过它呢拧在这个灯架的连接螺丝上，来看，把这端直接拧上 OK。 然后在它的灯体下方呢也有一个连接螺丝孔，当然这个东西不是所有的这种灯都带啊，你像现在的神牛 A200 它有这种孔，然后你像一些热靴灯，比如说860啊，然后这个560啊，类似这种佳能的600EX 啊，它是不带这种孔的，所以这种连接方式只适用于带这种螺丝1/4或者3/8螺丝连接孔的特殊的这种闪光灯，它是带的，可以我们把它直接拧上去。OK， 这样就完成了这个安装。我们可以通过这种自带的小云台调整灯头的一个打光的角度啊，当然也可以这样朝下啊，也可以这样用啊，调整它的打光角度，并且在这个云台这个地方有一个散孔，可以增加一些散式的柔光附件，这是我们说的第一种连接方式，把它先放在这儿。我们接下来再说一下第二种安装方式啊，这个呢是我们常用的这种叫 H 型支架，也有叫 L 型支架的啊，这个不是 H， 这叫应该叫 L 啊，哎，反正具体为什么那么叫我也不太知道。我们把它装在这个灯架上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啊，上面这个冷靴座是当初在唐皮两周年的时候我跟这个盛威啊定做的一个，因为我们常规安装这种闪光灯的时候是这样啊，比如说把灯装在上边，灯装在上面之后，我们的反光伞插上之后，或者我们的柔光伞插上之后，这个灯头打的并不是伞的中心，那么这个光效会受到一定影响，所以我们当时做了这么一个小东西，目的呢是为了让这个灯啊可以这样装在这个冷靴座上，然后这样当我们再把这个伞啊插在这个伞孔上的时候，这个灯头是可以直接打在伞的正中心，达到一个非常正中的一个光效的一个扩散效果啊。当然后面我们在讲这个附件那一集的话会给大家做这个演示，这里我们只是说明我们两种连接方式，第一个是原厂附带这种特殊的小型的云台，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常用的这种 H 型支架啊，或者这种 H 座。接下来我们说我们第三种连接方式，就是我们常用这种 S 型支架，来把它装在灯架上，我们来看一下。OK，S 型支架最大的好处，第一，它可以保证我们的灯是完全指向我们附件的中心啊。我们随便拿一只灯，用我们刚才做演示的 MG10 来装一下，直接可以把灯头插在这里，然后旋紧上面的旋钮，这样灯头是一定会打向我们所有附件的中心。我们把这个灯转一下，哦对，这里要说一点啊，这个全碳的灯架不像我们用的其他款灯架，当你把这节松了之后你是可以转的啊，碳是不能随意转的，因为它里边是有小的轨道是锁定这个东西，如果你愣拧愣转的话可能这个架子就废了。好，我们要转的话就要把架拿起来，我们可以看灯头是在我们整个这个附件的中心，并且 S 型支架最大的好处，它除了可以装伞以外啊，你下边有伞孔，除了可以装伞以外，它可以兼容市面上所有的保绒卡口的附件，例如我们前段时间给大家特别介绍的这个 SMDV 的这些箱子啊，它都是可以用保绒卡盘的，那么70这一款呢用的就是这种原生的保绒接口，它是个塑料接口，然后我们只需要把它装上，好，一拧就完成了我们这样的一个安装。其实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一套灯架，然后连接件和我们的灯头以及我们前面的厨房附件，就是我们一套非常完整的一个外拍单灯外拍的一个算是一个体系吧，然后再加上我们的相机和相机上的引闪器，就可以出去愉快的玩耍了。